往电鳗缸里放100条七彩小鱼，电鳗究竟需要多久才能将它们全部电晕呢？今天就让我们尝试一下。只见电鳗迅速释放高压，试图将鱼群一举拿下。刹那间，电鳗所过之处电流弥漫，鱼群也被电得四散而逃。此刻的电鳗就好像一根漏电的高压线，无情地在鱼群中穿梭。通过电场的感应，电鳗很快发现了鱼群最为密集的地点。它悄悄地靠近，猛地一个突进，伴随着高压的电击，直接毫不费力地将2条七彩小鱼吞入肚中。此时还没来得及做出任何反应的周围鱼群，也被电鳗刹那间释放的高压瞬间清场。如今尝到美味的电鳗变得愈发癫狂，在鱼缸中四处穿梭，先是高压电击，随后瞬间吞噬，仅仅几个照面，鱼群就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不断减少。擅长群游的七彩鱼群为了让自己显得强大，甚至组成了阵型。不过即便如此，他们仍旧无法抵挡电鳗的全力一击，电鳗只需轻轻一电就能让他们跑得和赛车一样快。说到车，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比亚迪汉，才花了9万多，比新车便宜10万，开起来跟新的一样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买瓜子特划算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能先试开3天，放心买就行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上高价卖了。总之听我的，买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朋友们，在电鳗挨个把这上百条鱼电了一圈之后，问题来了，它没电了。现在这电鳗看到鱼之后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啊！这家伙应该是用尽了最后一次力气，又吃到了一条鱼。另外，大家可能有所不知，其实别看电鳗这么长，它的肚子其实就这么短，其余的地方全是电池，能看得出来，此时的电鳗肚子已经快鼓成一个球了。我去！没有电的电鳗生气了，竟然放弃了法术攻击，直接对鱼群使用了物理攻击，又吃掉一条。自从上次这电鳗受伤之后，这家伙就一直萎靡不振，看样子现如今电鳗的伤势已然痊愈。而且更让我意外的是，刚刚才把电放完的电鳗经过了一段时间的恢复，这家伙竟然又把电充满了。赶紧把鱼捞出来吧，再不捞出来电鳗肚子快被撑炸了。来，捞出来的给你吃。不过没有像电鳗法术攻击的加成，这毛毛狗头根本抓不到这些灵活的小鱼。但是这家伙却有自己的办法，那就是守株待兔。